01, 依次痛彻心扉的经历，抵得上千百次的告诫。02, 我爬山涉水，苦苦挽求，却依旧还是等来了你绝情的离去，而我却哭得不能自己。03, 所有的疼痛都被隐藏在管理的微笑里，越是笑就越疼。04, 离别时无力的拥抱有谁还想要，转身时牵强的微笑扯疼了嘴角。05, 心疼那个满怀心事却无人诉说，入夜只能枕着混着自己眼泪的枕头，连哭都不敢哭出声的自己。06, 说出口的伤痛都已平复，绝口不提的才触及心底。07, 宁愿在梦里从未见过，也不愿醒来后一人沉默。08, 如果爱情一开始就充满了欺骗，那么结局注定是背叛。09, 蜷缩在角落，等待着伤口平复，体会着敢爱敢恨敢失去的洒脱。10, 眼泪是当你无法用嘴来解释你的心碎的时候，用眼睛表达情绪的唯一方式。11, 总有一个人一句对不起让你心痛到刻骨铭心。12, 是你苍白了我的等待，讽刺了我的执着。13,结局和过程都有了，再去纠缠连自己都觉得贪婪。14, 绝口不提我爱过你，就像是演了一场戏，曾为你留下的泪滴只是拙劣的演技。15, 孤单是你心里面没有人，寂寞是你心里有的人却不在身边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